呦，经理，你是怎样啊？哈，修车修到心脏不舒服了，是不是？我在帮我自己做健康检查，这个你能听出来车子有什么问题？车子是用另外一种。白色、红色分别有什么差别？如果车子有异音找不到位置，或者在底盘没有办法判断，你就用这个去夹，你就可以听到出车子哪里发出的声音是频率最高的。这个东西又是什么？听诊器的夹头，让你调频率的。它这个有6个头啊，分颜色啊。这个是夹在三脚架，这个是夹在合上头，分别夹在不同的位置。原来是这样哦。其实不止人需要健诊啊，车子也需要健诊啊。我们现在都有秋季健诊的活动。秋天车子比较容易坏吗？因为季节活动变化嘛，所以有时候电瓶啊或轮胎、胎压，都要特别检查一下。针对这些部分，所有的零件都是目前接受优惠中的。经理，你在给我搞笑哦？这样子你不是说听不出来什么？我想试试看可不可以听出车子抖动的声音啊？如果有车子相关的问题，可以加入我们官方 LINE。好，你赶快走，不要吵我，要继续听车子的声音了。